还没看到置顶。查一下哦，今天有置顶，但是目前没有看到。是的，我们今天置顶是置在哪？来，欢迎进入直播间哦，欢迎进入巴黎小姐直播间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有没有老朋友在线上？新朋友左上角记得按关注哦，新朋友进来记得按关注，左上角按关注。反应一下没置顶，看一下，好像没置顶。好。大家吃饱了没啊？Hello， 欢迎晚安，欢迎各位朋友来看一下哦。有吗？有置顶吗？好，等一下就会有了。好 ，OK OK。Hello， 欢迎各位朋友进入 APP 巴黎小莲的直播间。我们今天晚上呢，有要抽现金的活动哦。我们要玩游戏耶，各位玩游戏哦。好，我们陆陆续续有进来直播间的朋友，跟我说声晚安好吗？尾牙刚吃饱，欢迎 Scott 黄，哎，好久不见哦！今天尾牙刚吃饱，你今天尾牙吃什么？在哪边吃？今天是吃尾牙的日子吧？今天好像是尾牙哈。但是尾牙呢，我在直播。Hello， 晚安，欢迎进入直播间 F4120099， 欢迎进入直播间。还有没有老朋友要跟我打声招呼？新朋友左上角记得按关注哦，左下角爱心刷起来哦。我们今天晚上有很多很多可以配合我们接下来过年的活动，好不好？所以你各位可以看到我们前面是有什么呢？有转盘，对不对？我们今天有抽奖的转盘哦，还有呢，我们有现金哦。等一下呢，要大家呢来玩一些小游戏，好不好？大家过年好玩嘛，对不对？正要去尾牙的路上哦，哇，正要去尾牙的路上。今天呢，你们的尾牙呢都是吃哪方面的？是吃圆桌的桌菜，还是吃那个 buffet 吃到饱？欢迎进入直播间，欢迎 JAKCHU。今天很多朋友要去吃尾牙是吗？哎，那这样子的话呢，我们今天上线的朋友，有扣掉一些尾牙的朋友呢，会比较少一点，所以大家呢中奖的机会就会增加了呢。哦，那去吃尾牙呢，相信你们公司也会有办一些摸彩活动，对不对？那也预祝去吃尾牙的朋友今天呢都能抽到公司给的头奖，给的大奖，好不好？吃防疫距离的尾牙，防疫距离的尾牙是要距离多远？梅花座，坐梅花座哦，然后还要放隔板哦，然后夹菜的话是要从那个隔板缝去夹菜，这个叫做防疫的尾牙。哎呦，欢迎很多朋友进来直播间哈，这里是 MPV 巴黎小姐的直播间，我是巴黎姐姐。今天晚上呢，我们在现场呢有举办了
我们的很好玩的游戏哦，所以说大家呢要做好，等一下我们就开始抽奖哦。好，我们玩一个最简单的游戏，我们来试试一下，我们来来一个热度哈，来试水温一个活动好不好？然后我想让大家猜歌名好不好？让大家猜歌名哦。那我现在在播放的歌曲，如果你能够猜到歌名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呢让你抽奖，就是用转盘上面的这一个奖项给你哦。那我们这个颜色呢有分成黑色、黄色跟白色哦。所以如果说等一下呢你答对歌名的话，第一位朋友答对歌名的话，我就帮你转个转盘，然后看你抽到什么，这样子好不好？那我们的奖项里面呢就是有这个是我们的晚安面膜，还有私密处面膜，还有我们的皮夹包，把我们奖品拿出来哦。JM 面膜，来，我们给大家看一下，我们今天呢转盘要抽的奖品有哪些哈？小帮手去拿一下。那个橘色是什么啊？橘色呢，就是我们今天的现金奖哦。橘色会有现金奖。这首歌叫《勇气》，我没有要让你猜这首歌，我等一下随机哦哈。来，我们里面的奖项呢，来把我们今天的奖品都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好不好？我介绍一下我们今天能够抽到什么好不好？这个呢是我们韩国的皮夹啊，它是卡夹包，韩国的卡夹包，所以它里面有三层的，外面这边有三个可以放信用卡，那里面呢可以放你的零钱或者放你的证件哦，这个是韩国的哟。好，然后还有呢我们的私密处面膜常看我们频道的老朋友都知道，我们私密处面膜非常的厉害，对不对？巴黎小姐的私密处面膜非常的厉害哦，那个一片，这一片是价值这片199，这片已经涨价变239哦，今年都涨价了啊。好，再来呢，我们今天还会抽出韩国 JM 面膜在这边，这是面膜敷脸的面膜啊。好，还有什么呢？我们还有什么？这个是眼影啊，眼影来一下。牌子大家应该都很清楚 ，Miss Ha 的眼影，它是三色眼影啊、哦，这个非常漂亮的眼影，大地色的眼影要送给各位。所以呢，等一下呢，我们就是要让大家来玩猜歌名的活动哦。我们现在人数到195人啊、哦，好，到195人，来，我们现在大家有没有准备好了？大家准备好要猜歌名了吗？准备好了跟我说好了，好、哦，那我就要开始。让大家试第一次的猜歌名的活动好不好？好了，就跟我说好了，各位。让你猜歌名哦，那猜歌名的第一位朋友呢，我们就会帮你转台。好，那个 GVF6V 好，说好了哈。好，有的听前奏搞不好就知道什么歌了哦。有没有人听到前奏就知道是什么歌了？好，那你要抢第一个哦。啊，到这里还没有人知道吗？还是要听副歌才会知道呢。啊，有人答出来了哈。看，哇，这个平常有在听的，恭喜哈 ，Jake，JAKCHU， 你答对了耶。好，那 OK， 来，我们来看哦，我们现在转盘哈，看 JAKCHU。他中了什么奖哦哈？来，来转盘看是中了什么奖？黑色的 ，OK，
黑色的话呢 ，Jack 就是中了 JN 面膜。JN 面膜哈 ，OK， 来让你截图哦。那截图哈，然后你等一下呢，就是放到我们的聊聊啊，然后我们的小帮手就会帮你出这个货，就这么简单哎，各位朋友们。这样大家会不会玩这个游戏？要截图哦，要截图哦，要截图哦，哈、哦。好，那大家有没有想要继续玩这个游戏呀、啊？还有其他的游戏可以玩，马上私讯哈、哦、，OK OK OK， 对，好，这样子大家都明白这个游戏规则了哈、哦，好，来，然后我们现在人数哇到266人嘞，我现在要抽玩游戏呢，还是要直接讲我们的推荐品了呢？再猜一次，再猜一次。我们首要先推的商品是什么？好，好，那各位知道有在看我们 NPP 巴黎小姐的直播间的朋友们，你们知不知道我们最近最新上的新品爆款是哪一个？知道的朋友们打出来好不好？知道的朋友们打出来，我给你们看一下这个东西。知道的朋友。购物车你们也可以翻一下哦，或左上角购物车你可以看一下哦，我们最新款的爆品是哪一个？兽首？不是不是不是，看一下看一下哦，答案就在左上角，答案就在左上角。聘04151515说洗手慕斯对不对？好，没错，你答对了哈。好，答对呢，我就要送你东西哦，来送你东西来。然后 Sammy 说皂有机洗手乳，哎，都是哎。好，还有没有朋友要回答的？好，这样子，那这两位朋友们，你们很有诚意来回答我们的问题，所以呢。我都送给你们了，两位的转盘我都转，好不好？命运好好玩，命运好好玩哦。好，来，我们来转一下 Pin 的得奖，看他能够转到什么呢？哎，黄色，那黄色呢？它是得到这个眼影。Miss Ha 的眼影，这一款眼影，来给你截图，给你截图，给你截图，好、哦，那截图好跟我说好了哈、哦，这个截图你就发到聊聊小帮手，然后呢，我们这个要不要下标啊？不用下标啊，直接呢跟你的购物车一起出去吗？好，那购物车要帮我们注明哦哈，直播送的，直播抽送的眼影 ，Miss Ha 的眼影，好不好？好。来，我们今天接下来我们来看第二位朋友，第二位答对的朋友是 Sammy 啊、哦、，Sammy 好，来看一下 ，Sammy 你抽到什么呢？这个是黑色吗？黑色，卡在这黑色，好，黑色的话呢 ，JN 面膜，来 ，JN 面膜给你截图，截图。好，截图好的话跟我说 OK 哈，跟我说 OK， 然后呢就可以发给我们的聊聊小帮手，好了哈，好，对，就是这样子玩游戏哈。那我们接下来呢都会好在我们的现在的直播当中呢，我们就会穿插着这些游戏要送给各位哈。那说不定我等一下就要送虾币，送虾币好像呢大家也蛮喜欢的哈。那大家过年就好玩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今天呢，我们也是有准备现金在这边给各位啊抽奖哦，哈，不要离开哈。好，那我们进入我们的主题。今天呢，我们呢在现场呢，各位可以看到我们的最新的液态皂。好，那这个液态皂是什么东西哦？Miss Young， 哎 ，Miss Young 怎么样 ？Miss Young， 啊 ，Miss Young 来了 ，Miss Young 来了，老朋友来了哈，晚上好，晚上好，你们吃饱了吗？我们今天呢要推荐给各位的话，
这个叫做易太照。很多朋友啊不知道什么叫做易太照，很多朋友没听过啊，没有听过的啊，甚至就是上周我们在推荐这一款的时候呢，也是第一次让你听到什么叫易太照，对不对？那这款易太照呢，它非常的特别。大家都知道呢，手工皂它的做法是非常的繁杂的。手工皂呢，除了就是里面要去做一些成分的混合之外呢，还要搅拌均匀，还要放静置啊，静置的两个礼拜呢，才能形成一个手工皂的膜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如果说像工厂来讲的话，其实他们会去接我们这个单子。我要讲为什么哈？因为我们今天这个易太皂最新的做法，它是市场上你也没见过什么叫易太皂。大家可以看一下哈，这个瓶子里面，这个就是易太皂。香皂，香皂，大家的概念是不是硬硬的一块？硬硬的一块，手工皂是硬硬的一块。那沐浴乳呢？沐浴乳就是乳液状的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的液态皂呢，居然是水水的，水水的香皂，水水的皂，这个叫做液态皂。所以是目前市场上呢，会做到液态皂来讲的话，没有工厂要接单，因为太复杂了，太啰嗦了。会做液态皂的基本上都是像一些做手工皂的这一些家庭代工啊，或者是小公司啦，或者是专门在教手工皂的哈，这一些小单位，他才会去做到液态皂这个东西哈。所以我们当时呢，在开发这个产品的时候，工厂他是不接我们的单了，你知道吗？他说，他们光哈，他们如果是做单纯做那个吸收乳、沐浴乳的话，很简单，就是一条生产线，然后就把那些原料这样灌进去。它也不用说等什么时候天时地利人和，等温度湿度什么都不用等，它就直接是把那些原料给灌进去就好了，流水线就出来了。可是当我们要做液态皂的时候，就会知道有多是多嘛。液态皂呢，它就是成分去调和之后，跟手工皂的过程是完全类似差不多的，但是它更麻烦。因为呢，它机器去搅拌之后呢，搅拌均匀呢之后，还要人工在旁边盯着它，看它的凝固状况，所以整个厂房还要控制所谓的温度湿度，要控制的刚刚好。好了之后呢，要再把它放两个礼拜，放了两个礼拜，让它渐渐成型，又不能让它太硬，也不能让它太软所以非常的啰嗦，然后再把它灌入这个罐子里面。所以我们今天呢，你拿到手上的这个液态皂，有没有朋友们上个礼拜已经拿到货了？有没有人拿到货的？有没有人已经拿到货的？我们的画面有点亮，太亮。这个呢，如果说上周已经有收到货的朋友呢，我希望你给我们回馈哈，就是你用的感觉是怎么样，你可以告诉我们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现在给大家看一下就是，我们这个两种的做法用途的话，一个就是洗手的，一个就是洗澡的。那在洗手的话，就洗手沐浴里面呢有加抗菌的成分，洗澡的话呢里头就没有抗菌的成分哈。所以如果说像我们现在是疫情时代，最近的疫情都比较热闹的，对不对？我们外出的时候，或者是我们在上班的时候，一般的场合它顶多提供给你洗手的洗手乳，但是呢，你要自己消毒的话是要喷酒精。那于是有很多人呢就产生了所谓的富贵手啊，喷酒精喷到呢手非常的干，手干裂痛这种状况，而且你一天可能要喷好几次酒精。那种的不舒服哈，应该可以感受得到了。我们都喷了大概一年多了哈，所以大家可以感受到那种不舒服。可是今天液态皂里面，它的成分，它的主成分是72%的橄榄油。这72%的橄榄油呢，它洗起来它不会让你油啊。然后呢，再加上就是有一些高级的精油把它调进去，所以你可以闻到现场，如果你在现场的话，你可以闻到非常高级的精油它不是香精，不是香的，它是纯精油加在里面。所以我们这一瓶的成本说实在是很高啊，光洗手沐浴的成本就很高。我先给各位看一下沐浴它的一个。好，我们这个瓶子它的一个厉害的地方，泡泡打出来非常的黏腻。我们看到这个泡泡是非常的黏腻，
对对对。那上周已经有收到获得名额，也在现场有给我们评价哈。那如果你有在直播间的话，也回馈给我们一下，你用的一个心得。那我们客人呢，就是包括我们自己在用的一个感觉，就是说我一天洗了10次、20次都不会有干涩的感觉，不会有干涩的感觉。如果你本身是做吃的，或者你常常要洗碗啊、洗锅碗瓢盆啊，哈，或者是你的行业呢常常需要洗手的，你一定洗手会洗到很大。而且现在天气又变比较冷，越洗越冷，手越来越冰，很冻的情况之下，你又要喷酒精消毒，那就很不舒服。但是你今天用了我们这一瓶，这一瓶液态皂抗菌的洗手慕斯液态皂，它里面呢直接就帮你加了抗菌的成分，你就不需要再喷酒精，就是这样的厉害哦。所以这一个瓶子你不要丢，这个瓶子你用不用哈？那我们今天呢新款上市来讲的话，我们给各位一个优惠价钱，我们原价是499一个液态皂。好，我们今天直播当中不用499，我们直接有大瓶呢只要299，小瓶的话让你随身带，小瓶的就是长这样的，看得到吗？小瓶的它这个是100ml， 大瓶的是250ml。 大瓶的你可以放在你的厨房的琉璃台或者是你的洗手台上面，小瓶的你就放包包外出随身带。小瓶的我们原价是199，我们今天直播全部通通给各位优惠，499大瓶的改299，小瓶的改180。目前呢在我们卖场的价钱就是这样的，左上角购物车大家可以看到哦。在直播的时间来讲的话，大瓶的是299，小瓶的是180元，但是今天在直播当中大概我们还会送你东西啊，好，不要急哦。好，那这一瓶呢我们的洗手乳哈，洗手乳呢就是我刚刚看一下那个谁 Macy 299说这个多少钱，对对对。好，那今天呢我们现在有500多位的朋友在线上，对不对？我们呢疫情时代这一瓶洗手慕斯帮你加了抗菌的成分，所以你洗完手不干涩还可以抗菌之外，各位知道吗，我们的液态皂它本身呢，如果你本身有富贵手，或者是你的朋友家人有富贵手的话呢，你一定要让他用这一瓶，因为呢它里头的这些高级的成分让你的手是越洗越滋润，你洗完之后你的手是润润的，擦干之后是润润的，所以很适合富贵手，还有甚至就是像孕妇还有宝宝都可以使用，你知道吗？那孕妇宝宝呢你就可以用我们的液态皂，沐浴液态皂，我刚刚有讲过，就是我们有洗手的，对不对？还有沐浴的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沐浴的部分呢，我先洗澡，跟各位公布一下，这边是洗手的，那这边还有沐浴的，沐浴有大瓶的，也有小瓶的，沐浴大瓶499，小瓶是多少？我看一下我们的购物车里面的价格没背到哦。小瓶的是199，一样是199，199。我等一下呢都会给各位一个优惠价哈，但是不要啰嗦，我要跟各位讲液态皂的厉害，液态皂的厉害。大家都知道说，手工皂它来洗澡的时候，洗在身上的时候，它是让你很清爽。像包括有一些常常流汗的这些朋友们身上然后比较卡油垢的朋友。洗了手工皂之后都会觉得说身体非常的舒服很清爽那种感觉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今天我们的液态皂呢就是有手工皂的这种效果，但是呢它是液态的，比手工皂来得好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液态皂呢本身呢它本身的做法它比手工皂来得麻烦，手工皂呢它的量没有办法很大，对不对？所以呢它是一块一块的这样子，要慢慢做出来。但是呢因为我们这个是委托工厂做的，委托工厂呢它是我们台湾 GMP 工厂，台湾 GMP 化妆品工厂委托他们做的，它
他们在做这个过程的时候是非常的繁杂，非常的多。一般工厂呢，给我们的感觉就是说，它就是一条流水线，好把产品灌进去，好产品就很快就出来了。但是我跟你讲，液态皂的过程没有那么简单，好液态皂呢要等怎么样，15天到20天才有办法让它注入到这个瓶器里面，才是成为真正的液态皂。所以各位可以看一下，我现在开这个，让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液态皂，可是它是水的，看到吗？它是水的，所以它叫做液态，这个叫做液态。所以跟我们的沐浴乳是不一样哦。沐浴乳来讲的话，它是乳状类，对不对？所以洗完沐浴乳的朋友常常会觉得我身上好像没有冲干净，滑滑的，但是沐浴乳里头又加好多香香的，就让你洗的感觉心情好，香香的心情好，但是洗不干净的感觉。那甚至如果像身上有一些粉刺啦、长痘痘的朋友们呢，反而越洗呢，越卡越多，洗不干净，所以身上的痘痘粉刺的越来越多。但是你今天如果是使用这个沐浴皂，它居然呢还有一样，我们的液态皂沐浴液态皂，它居然还有办法去去除老化角质，去除我们的老化角质哦。所以像我们身上呢有一些常常流汗啊，运动的啊，要流很多汗，会卡很多污垢的这些朋友们，你去洗就知道什么叫做真正的干净，真正的干净。帮我们去除老化角质，帮我们把毛细孔的污垢洗得干干净净，让你不会再长粉刺、长痘痘。你要一定要用这一罐沐浴的液态皂，沐浴液态皂。那沐浴液态皂呢，连婴儿啊，连孕妇都可以使用的。甚至呢，如果说像婴儿的奶嘴啦、餐具啊，你要拿这个液态皂去洗都 OK 哦，是可以的啊。因为呢，如果说像小朋友的玩具，你要帮他做消毒的话，是不是还要喷酒精？可是呢，他手去抓了玩具，上面有酒精，他又要往嘴巴塞，我相信你不会放心，对不对？可是你今天把他玩具用这个液态皂洗，行不行？是可以的。然后他拿到嘴巴吃，也是安全的，因为它是天然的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我的朋友。会那个是吗？适合过敏性皮肤使用吗？就是专门给过敏的朋友使用哦。过敏性皮肤的一定要用这个哦。好，还有没有？我刚刚玩刷屏，我问题跑掉了。有什么问题？刚刚线上有哪些有问题？刚刚有看到线上什么问题吗？我刚刚重新刷一下荧幕，结果问题跑掉了。一瓶大约可以洗多久？一瓶洗多久啊？好，那我跟各位讲一下哈，以我们自己在使用来讲的话，因为我们这个洗手慕斯呢，它其实你只要压一下呢，就可以洗整只手，洗得非常干净。好，所以这个洗手慕斯我们是放在店面哈，放在店面这一瓶慕斯来讲，我们每天让员工洗啦，还有客人来洗啦。我们大概2个礼拜目前还没洗完，2周还没洗完。那如果是洗小瓶的话，它是100ml， 这个就是属于个人随身用的，或者是你跟家人出去的时候，出去卖场啦，要洗手的时候呢，给家人一起使用，这个叫随身的。那如果是大瓶的，这一瓶大瓶的沐浴的话呢，它可以用超久。我们呢今天在直播当中，来，今天只要购买我们的沐浴皂，我就送你一颗沐浴球。沐浴球的做法呢，就是我们呢把它先打水沾湿了之后呢，然后这一个沐浴皂我们按3-4下就可以打泡泡出来。各位可以看一下它泡泡多么黏密，好不好？我们来现场示范一下。我们先把沐浴球沾湿，来，小帮手镜头调整一下哦。先把沐浴球沾湿。这一个沐浴的液态皂，来，我们试试看。
就是这罐是新的，这罐是新的，我先让空气排出来。好，这样子，好，开始吐泡泡。我就这样子放多一点，来，各位可以看一下，泡泡已经出来了，非常绵密的泡泡，有没有？好香哦！我跟你讲，它的它是复方的精油，复方的精油，天然精油加在里面，你整个浴室都会好香，充满的那个基底香是那种薰衣草，薰衣草的味道，有没有？看到这泡泡很细，有没有？头上摸都好舒服，洗澡就这么舒服，往身上搓。好，今天呢，你下单跟我在备注上面写直播送沐浴球，好不好？直播我们就送你，在这个时候下单，沐浴皂的部分我们就送你沐浴球。所以左上角购物车有没有换？有换了哈，看一下。发现有人问什么问题？抗菌卫生棉，小编都没回复哈。好，那等一下帮你看一下哦哈。好，大家有没有看到我这一颗？这一颗，来，这样子，有没有？泡泡非常的黏密，这个就是我们的液态皂打出来的。液态皂打出来的泡泡，你看这么多，好舒服，好舒服。这个是洗澡的一个泡泡。